场未来水世界特技表演现场。此次表演包含爆破特效，为了您和演员的安全，请在演出期间保持就座，不要在过道上停留。感谢您的配合，敬请欣赏未来水世界特效表演。 All guests, welcome to this performance of Waterworld Stunt Show. This show contains many pyrotechnic effects. For your safety and the safety of the performers, we ask for your cooperation in remaining seated during the entire performance and keeping all aisleways clear. Thank you and enjoy the show.世界极地冰川彻底消融，人类赖以生存的陆地被深深淹没在无边无际的汪洋之下。在这个未来水世界，幸存下来的人们生活在被称为人造岛的漂浮堡垒上，他们当中不乏勇敢的探险家，为了人类的延续而努力寻找着传说中地球上的最后一块陆地。可是海上的恶霸迪肯和他的恶棍军团决心要抢先找到那块陆地，在他的阻挠下，出去的探险家都有去无回，直到今天。我们，你看到了什么？是个女人，好像是，是孩子们！快发送信号，打开大门。Come on!
正式的自我介绍，我是迪肯。刚刚在我打球的时候，你们谁在那 AAA 的啊？快看呐！要不是那个小妞让我分心，我的球早就打过去了。算了，我们留着它，可能还有用。把我的球杆收好。我的子民们，迪肯，你看见了吗？这里没有人是你的子民，你们说对不对？让他给我闭嘴！来，就凭他，只让我闭嘴，你永远找不到路。燕子，干得好！我刚刚讲到哪儿啊？他们，对了，苦命的孩子们，老天爷悄悄地告诉我，你们当中有人知道陆地在哪儿？就是陆地，我的子民们，我们要在那里大兴土木，造桥铺路，多设几个收费站，多连点买路钱。等老子有钱了，咱们就造一个最牛的迪肯高尔夫球场。迪肯，别做梦了，我不会染你的钱的。玛丽娜，更不会。玛丽娜。查克，看好大门。你是说那只胖头鱼弄瞎了我一只眼睛的混蛋？老大的眼睛！混账，把海伦给我带过来。来呀，海伦，要不要抽一口啊？不，谢谢。呦，小妞，你脾气不小吗？想跟我耍心眼？好啊，那咱们就玩个游戏。把他给我看好了，小的们，你们在上面有什么收获呀？抓到了一个扰民，在抽掉泥土。泥土，太好了！听着，我要知道怎样才能找到陆地。所以接下来咱们玩的这个游戏就叫谁先开口，谁活命。会把他放着，但先把文物去倒。恭喜你，海伦，那你就赢了。海伦，什么都不要告诉他。他输了。小的们，闪开！不要！来呀，海伦，快告诉我陆地在哪儿，否则下一个没命的就是你！有人来了！杀了他！说，陆地在哪儿？说。他不见了！什么不见了？他跑了！
没事吧？我没事。嘿，海伦，你还和那个小鲜肉在干嘛？他和你不是同一类，把他去送刘美鱼。笨蛋，把它给我修好！没子弹了，去，又拿点像样的武器来。我绝不会让你坏了我这陆地的好事。长腮的怪物，眼中人，武器呢？我要武器呢，快扔过来！也有东西，你们还活着，我让他死去，给我的水上飞机发信号，把这个城炸掉。你个废物，我来对付他。扔，闭嘴，那边的趴下。扔，好。我得争个厉害的架，这是天助我也！我去，你就不能帮点小忙，乖乖的站在那里别动吗？眼中人，好吧，那你们两个就一起去死吧。马里娘，马里娘，你们都看到了吗？冠军诞生了！谢谢。天哪，我居然流下了一滴眼泪。过来，海伦，小的们，给我的水上飞机发信号。哇哦，我的手下都死绝了，是不是真合你心意啊？他们活过来，别忘了，你的男朋友也挂了。看到梯子没有，海伦，上去。我现在有了一个新的想法，带上我的新娘一起登上陆地。我觉得我还应该身上一大堆的小崽子，享受天伦之乐。想想看呢，海伦，我们俩在陆地上吃香的喝辣的，来一对神仙眷侣，是多么美好的事情啊！来吧，海伦，给我领路吧。好，我见鬼吧，你没机会了。闭嘴！去收拾行李吧，海伦，我去准备水上飞机。海伦，马里娜！吼，我的宝贝儿！小的们，快往这边飞！马里娜，我去开船。想跑？没那么容易，我要把你的船给你打成漏斗。混蛋，你打中我的水上飞机。快往上，快高杆。
您毁了我的飞机，不过没关系，你的女人在我手上，我还杀了你的朋友们，就凭你还想挡我的路？你没那个本事，我废了你的腿。我依然是水世界的霸主，来庆祝我新王朝的诞生吧，陆地属于我。嘿，敌人，什么？马尼娜，就算我留下十八层地狱，我也要拉着你啊！从此消失，海伦和马里娜带领着人们找到了传说中的陆地，人类的文明得以在陆地重新延续，而我们的英雄马里娜的使命令他无法停止脚步，继续跟随着指南针踏上寻找曙光的无限征程。女士们、先生们，接下来有请未来水世界的演员登场。非常感谢您来观看我们的演出，也希望您在北京环球影城度过美好的一天。朋友们，再见。Thank you.